市议员郭清华伫咧质询中提起疫情期间针对市场摊商的部分，6都包括新北、台北、桃园、台中拢是收原本租金的5折，甚至离阮上近的高雄是免收租金的。台南目前租金甲清洁费拢是拍7折。议员希望市府这边会当搁减免一部分来降低疫情期间摊商的压力。咱的公有市场啦，这个疫情的冲击啦，咱这个降价的部分市场伫这个部分你应该爱做一个思考啦，伫新北市啦，这个公有市场因是拍5折，台北市的也拍5折，桃园的原来拍5折。台中的小常拍5折高雄市的这个伊拢总无收包括咧这个清洁费咱台南市的即卖租金拍7折清洁费的原来拍7折，伫这个部分啦应该是还阁有调降的空间你讲就是咱基层的这个摊商的这个生活来感谢。就是讲，你讲要比较其他国都的部分咱会当来考虑讲这个租金是够当然，咱研究看卖啦另外，因为即摆疫情的关系，所以有真侪原定的活动拢取消。安尼活动原本的经费就拢无用到，活动停办加出来的经费，希望市长这边会当针对夜市啊、路边摊啊，佮有农民来做补助。中央政府做无够的所在，由地方政府来补。这个纾困这个部分会当来安那，伫地方这个活动的顶半年度到下半年度的经营的时阵希望会当用来做地方纾困的一个经费，对着冲击较大这个一寡行业的因的一寡开业的辅导甲协助的甲一寡防疫的设施甲具体振兴经济的会当考虑讲像夜市即款这夜市等这个搁再加来协助这个夜市甲咱这路边摊这来做小生意的人希望讲会当对这个方面来甲做一个思考但做服务业、做食做摆摊这冲击较大。所以呢，这部分咱是会当把这个经费来回较侪纾困，咱来思考。议员希望地方政府会当甲大家做伙努力来度过这个疫情的难关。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